妈这杭州人是有点不气。驾！驾！路边怎么有断竹？好像还有一丝血腥味儿。这两位前辈是何方人物？剑气好凌厉。怎么停手了？为霜，刀锋过处，行人断肠。哎呀呀，没想到你的刀竟已炼制如此。可羽右在下，你的剑终究差几分。本以为此次剑法大成，胜你定是探囊取物。看来这次既已平手，何不走那条路？此刻岂非良机？暗处小辈，糟糕，原来已经被发现了。二位前辈，抱歉，我只是进来躲躲雨，并非有意偷看。你既知忌讳，何故窥伺良久？这，二位前辈武功高超。道歉有用，要刀剑作甚？前辈，你，哎呀！夜雨冥冥，雨尽天晴。好强的一剑，差点就中招了。啊，雨怎么停了？暮雨苍苍，化为玄霜。这一刀居然下雪了！我偷看确实有错在先，可前辈二话不说，接连对我……年轻人莫气，我方才那一招止雨，以气运剑，气由剑发，依照。说起来，方才那刀气似乎也是贴着我的要害过去。我若要杀你，这雪地，我二人所为不过是试探我。无需多问，现下你只需做一件事，跪下磕头，拜我为师。啥？且慢，你怎能不讲武德？这人我先看上，要拜也是拜我。那我先让他拜师，又作何说？你，哎，算了，你我争下去，多半没个结果。等等，你们这是？不错，
我二人每10年一论剑，至今已比试多次。我们来之前已约好，若此次仍不分胜负，便各自收徒倾力传授，日后让徒弟比试。你嘛，倒也算块材料。我二人当你师傅也不算委屈你，选一个吧。多谢二位前辈好意，可我早有师承。那又何妨？有道是这个好鸟挑树而睡，师傅可以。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，话也不能这么说。你师傅现在何处？前辈问这个干嘛？料理了他，你就没师傅了，再拜也无妨。前辈可真会开玩笑。这2位前辈古怪得很，用什么办法好呢？承蒙2位前辈抬爱，不过我是不会再拜师了。为何？前辈武功卓绝，可天下高手众多，要是今日我不认原来之师，改拜你们，他日遇更强之人，也可。小友多虑了，天下武学之才一旦，我这位友人占4斗，我占8斗，余人共欠2斗。只叹斗小重铸，你这8斗武才竟漏得不剩一半，连我这这不是上了岁数吗？正如前辈所言，前辈现已不再年轻，纵然此时独步天下，日后却不见得如此。这事前辈自然也知道。你说的倒也是实话。武学一道如逆水行舟，不进则退。这江湖终究还是年轻人的。罢了罢了，既无缘分，我们还是另寻他人，下个10年再说吧。我虽没法收你为徒，但你我相逢一场，也算有缘，就赠你一篇止语剑诀吧。前辈，这没有不合适的剑，这剑嘛，本不分好坏，落到坏人之手。前辈教诲，晚辈铭记于心。那别急着谢，我这剑诀可非常人能学。来，我已为你打通周天。不过那剑诀得你自己找，找不找得到，就看你的悟性了。小友告辞。前辈慢走。这山野僻林，无趣无趣，不如归去。山野僻林，这剑诀莫非就在这座山里？
有了，这便是知语剑诀。